美女，拿我帽子。呀，玩的挺好啊！干啥？我放在这一面。等2分钟啊！啊，好，给我来一小滑头。哎呦我，哎呦我，哎呦，哎呦，哎，拿。哎呦，哎呦，你给我轻点。啊你的面好了。啊，好。美女，拿我帽子。女儿，尽力吧。来。多少钱，女儿？一共3块7。来，走呀，给你找钱。啊，不用找了，很点吧。哦。我懂了，女儿。啊。你给我的方便面真好吃。